要是长得太大的话，它就会坏掉。哎，咱们捡大脚菇一定要在这种就是那种茅草的下面找，是最好找的。看，哦呦，其实这一个就很哇塞，是不是？这个就很漂亮。重庆主城区的大脚菇，哎，真的出菇了，比这个好多了，是不是？哎，收了。一般像这种大脚菇，要是来晚了的话，就会长得很大，就像这样，它长得很大，看见没有？要是长得太大的话，它就会坏掉。哎，好，还好它没有坏掉。看一下今天的时间，6月6号，这里又有个大脚菇，不仔细看根本看不过来，是不是？没想到吧？重庆的大脚菇出来喽，再看一下，根本看不出来。这种路边这种连环鹅膏，其实也是可以吃的。这种鹅膏可以吃，来，它是有靴子的，看见没有？这鹅膏呢，就是太容易脆了，不好运输，放这里吧，一朵不怎么好。